接书。在基隆市长林佑昌与天下文化社长林天来共同揭幕下，未来城市备忘录从基隆治理经验看台湾正式发表。林天来表示，这本详述基隆蜕变的新书出版时机正好，不但适合各县市首长当选人阅读，甚至能作为中央国土规划制定的参考。这一本书在此刻发表，适合全台湾22县市每一位就任的新任的连任的首长，甚至他们的市议员、县议员，甚至立法委员，当然包括要竞选党主席的人，包括中央的这些各部会，都应该认真读这本书。那么关心台湾人民更应该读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一本书是市长从全球的视角来看中华民国台湾，从全台湾来看基隆。基隆市长林佑昌也分享8年来翻转基隆这座城市的执政经验，首先是视野角度的建立，不要被既有的框架限制，因为它会决定了你最后的一个结果。那如果你用小来看基隆，它真的也不大，就是37万的人口，大概150多平方公里。但你说它大，如果从海洋的视角来看的话，那基隆的面积比台北、比新北还大。所以在治理一个城市的时候，视野跟视角是很重要的一个角度。尤其是在资源匮乏的困境下，能成功挑战外界认为的不可能，林佑昌期盼基隆治理的经验能带给国人及其他城市更多的信心。我是希望能够带给老百姓，带给我们台湾其他的城市或者是包括人民更多的一个信心，也就是在没有任何的一种资源跟条件这么匮乏的情形之下，我们可以翻转一个城市，然后我们可以带给这个城市的市民，带给老百姓一个希望跟未来，还有自信。新书发表会现场还举办交流座谈活动，林佑昌强调这是一个实践的过程，基隆提供了大家一个思考的案例，不只是城市规划，在教育、历史文化深度上都有不同的治理方式可以提供给其他城市借鉴。希望这一本记录基隆市政府团队8年成果的新书能让大家看到没有什么东西是不可能的，鼓励更多城市勇于找出自己的立足点及光荣感，共创理想城市生活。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。